狗猫之争和猫鼠之争。以前有一户人家养了许多猫和狗，通过上百个形式庄严的规定，他们终于不吵架了。主人规定了他们的工作和饭菜，谁要敢吵架就会遭皮鞭抽打。因此这些畜生相处的像亲戚一样，他们团结和睦，几乎亲如手足，连周围的邻居都为之感动。一天，这种情况终于结束了。由于主人的偏心，把一碗汤和几根骨头给了他们中的某一个，这就激怒了其他动物，认为这是一种侮辱。这次争执使客厅和厨房充满了火药味儿，狗和猫都袒护自己的一方。主人处理了这件事儿，但猫们都叫冤枉，冤屈声整个街区都听得见。猫的律师说，应当好好的对照一下原来的规章。他们找了半天，结果徒劳无功，因为开始时他的代理人把规定藏在了一个角落里，后来耗子把这些规章吃下了肚子。这引起了一个新的案件，于是鼠类就遭了殃。许多狡猾、机灵、奸诈，而且原来就仇恨整个鼠类的老猫，因此而窥探逮捕耗子，而且一旦逮捕绝不轻饶。这样一来，主人就觉得更好了。大千世界中，人们找不到哪一种动物，哪一个人是没有对立面的，这就是自然规律。要想从中找出原因，则是多此一举。在许多情况下，人们常常为一些微不足道的小事而口出恶言。人呢，即使你已有60高龄，也真该继续去学习，